新冠病毒它又来了，大家记住这个小方子，记不住的建议点赞收藏起来。最近身边新冠感染的病例有所增加，很多人这个冬天呢又阳了一次，咳嗽、咽喉疼，那种熟悉的感觉太难受了。关键是咳嗽一直不见好。今天呢教给大家一个小方子，很简单的几味药，厨房里边就有。我们取枸杞6克，去核的大枣5个，生姜3片，再加上白萝卜切片，不去皮的雪梨切成小块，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润肺止咳。像阳了之后一直咳嗽，还有咽喉不舒服的朋友呢，可以煮水喝。你记下来了吗？